大家好，天热了没胃口，今天我们到市场上买了一根莴苣。我们买回来莴苣，给它翻炒均匀，翻炒的时候要大火给它翻炒，炒匀之后给它勾入少许的芡粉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出锅之前给它淋入少许的小磨油，如果有葱油的话放点葱油味道会更好。出锅装盘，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大家看一下这样炒出来的莴苣炒腊肉真是超级好吃又解馋，用来招待客人也是超有面啊！无论是做下酒菜或者做下饭菜都是非常解馋又过瘾，保证你一次多吃三碗饭。做法也非常简单，喜欢的话就赶快收藏起来吧。